太后，大君，怎么了？那个莫愁乐师妾身是管不了了。到底怎么回事？今日妾身奉母后的旨意，让宫中舞师教授莫愁乐师学习宫廷舞蹈，谁知他竟带领那帮人在赤脚疯玩，简直是无法无天。果真如此，妾身不敢欺瞒。连王后的指令都敢违抗，我看他是要反了。兰心，替哀家好好教训教训他。喂，慢着。怎么，王儿还要替那个野丫头求情吗？王儿只是好奇，这个莫愁乐师究竟把舞蹈跳成何种模样，让王后如此生气。不如王儿陪母后过去看看，若是真的跳得不堪入目，再罚不迟。大君，妾身身为后宫之主，难道还能造一个乐师的谣言不成？乐师乃一国礼法之表率，若随便处置，传出去岂不是后宫的笑话？也罢，倒不如把宫中所有的嫔妃都叫出来，欣赏她的舞蹈，哀家倒要看看她能跳出个什么花样来。